如果要你说出人类史上最天才的音乐家，你觉得会是谁呢？是莫扎特、肖邦，还是 Michael Jackson 或 Lady Gaga 呢？其实，在我的心中啊，一直有一位音乐家，很少人记得他的名字，但是他的天分非常的恐怖，甚至可能比你听过的任何一位音乐家都还要更天才。但是因为一个很悲伤的原因，导致现在已经很少人记得他的名字了。这个人是谁呢？他就是法国作曲家 Lili Boulanger。这位 Lili Boulanger 啊，他是天才中的天才中的。天才，他有着非常显赫的事迹，是人类史上第一位造成乐坛轰动的女性作曲家，当时更被很多人认为是20世纪最有前途的一位新秀。但是到了如今，却很少有人记得他的名字。为什么会这样呢？原因很简单，因为他只活到了24岁啊。虽然他的人生非常的短暂，但是他的作品跟他的故事实在是太精彩了。所以今天就让我来带你见识见识这位 Lili Boulanger， 他的作品到底有多么惊人，以及他的人生故事有多么震撼吧。Lili Boulanger 的人生是个极其精彩又令人惋惜的故事。他出生在巴黎，家里是个音乐世家，他的爸爸跟姐姐都是才华洋溢的音乐家，但是 Lili 的成就却是让所有人都望尘莫及。怎么说呢？在当时的法国，对所有年轻作曲家来说，最重要的荣誉就是一个称为罗马大奖的比赛。得到了罗马大奖，几乎就是拥有成功事业的保障。但是在当时一个性别不平等的年代，所有拿到罗马大奖的作曲家都是男性，从来没有任何人觉得女性有办法在罗马大奖里面崭露头角。比如说他的姐姐 Nadia Boulanger， 虽然也是个非常有才华的作曲家，在巴黎音乐院的时候也都是以最小的年纪拿到第一名的成绩，但是他参加了罗马大奖好几次，无论怎么努力就是没有办法拿到第一名。当时很多人都认为 Nadia 之所以无法得奖，就是因为她是个女性。但是这样子的现象却在她的妹妹 Lili 出现之后完全被打破了。 Lili 在罗马大奖中一登场就叱咤风云，成为了史上第一个女性得奖者，而她在比赛中所创作出来的作品更是被誉为在罗马大奖史上最好的作品之一。至于 Lili 的作品到底有多厉害呢？来来来，我们来看看吧。罗马大奖比赛的过程非常严苛，在决赛的环节，所有的参赛者会被送到巴黎郊外的小镇闭门创作，他们会被关在房间里面3个礼拜，而且房间里面没有提供钢琴，参赛者只能用纸笔还有自己的小脑袋瓜去创作一首作品。至于这个作品的题目呢，通常是由主办单位去聘请一位剧作家撰写一个剧本，再让参赛者们依照这个剧本去谱写出一个30分钟的清唱剧。但是问题是，这些剧本通常都非常的八股又品质低劣，为了要考验参赛者的音乐创作能力，他们都会要求题目里面一定要包含某些固定的元素。比如说，第一，剧本里面的男女一定都要来一段浪漫的二重唱，这样才能考验参赛者写情歌的能力。第二，一定会有一个第三者的角色跟这对男女产生三角关系或者是激烈的互动，而且第三，最后通常都是悲剧结尾，这样才能考验参赛者写出具有冲突力的音乐。最后第四，一定都会包含描绘大海或者是日出啊日落这种壮丽的景象，考验参赛者是否能够运用管弦乐团写出具有画面感的音效。在这些八股的规则之下， Lili 当年拿到的题目剧本就叫做浮士德与海伦。这是一个怎么样的故事呢？简单来说，这是一个穿越爱情剧。首先，海伦是来自古希腊神话的一位美女，长得非常非常的漂亮，但也因为她长得太漂亮了，让大家都想要争夺她，而导致了著名的特洛伊战争。没错，就是大家以前在课本里面都学过的那场战争。而浮士德呢，则是德国民间著名的传说人物。他因为觉得生活太过无聊，于是就跟恶魔梅菲斯特做了交易，用自己的灵魂去换取梅菲斯特帮他满足任何的愿望。而在这个故事里面，浮士德想要的愿望就是他想要跟古希腊的传说美女海伦谈恋爱。于是一个结合了希腊神话跟德国民间传说的穿越爱情故事就这么展开了。这个故事本身不得不说实在是非常的老套啊，而且被改成罗马大奖的题目之后，这个剧本更是变得非常制式化又八股，各种对白毫无逻辑，情节跳痛，完全说不上是一个有艺术价值的文学作品。要用这样子的题目写出好的音乐更是难上加难啊。但是我刚刚不是说了吗， Lili 是天才中的天才，再怎么烂
的题目都难不倒他，而且他还用了他惊人的音乐手法，让这个烂剧本重新被赋予了生命。比如说，我们来听听这一段：海伦被梅菲斯特唤醒之后，他原本还是非常的抗拒浮士德，因为他觉得自己的美貌跟爱情只会带来灾难跟战争。但是浮士德却掏心掏肺的劝说他，要他接受爱情，享受当下的欢愉。这时候，浮士德唱出了这个优美非凡的情歌旋律。这个旋律是如此的美妙，就像是蛊惑人心的魔法一样，穿透了海伦原本紧闭的心扉。而且这个旋律非常的重要，待会还会再次出现，产生非常特别的效果，所以请你牢牢记住它。接下来，因为受到了浮士德的感动，我们听到海伦的歌声随着管弦乐团不断的往上升华，仿佛他内心对于爱情的渴望也逐渐从千年的沉睡之中苏醒了过来。的笔下，这音乐简直梦幻的不可思议，也只有天才才能写出这样子的音乐吧。就这样，海伦逐渐的接纳了浮士德热情的爱，两个人的歌声逐渐演变成了一发不可收拾的二重唱，并且迈向了最高潮，开启了一段可能是我听过史上最激情的音乐。在这个地方可以说是整部作品最精彩的一个时刻。你有发现发生了什么神奇的事情吗？你看哦，他们两个人唱着一模一样的歌词，内容是结合我们两个人的嘴唇并让他们燃烧。哇哦，那你又知道 Lily Boulanger 用了什么手法描绘出两个嘴唇被结合在一起的这种感觉吗？我们来看看。首先，他让刚刚浮士德唱出的那个情歌旋律再度出现，它本来是一个单声部的旋律，但是在这里 Lily Boulanger 把它变成了两个声部的卡农。首先是浮士德唱出了第一个声部，紧接在后面海伦也唱出了一模一样的旋律模仿它，合在一起之后，这两个声部就缠绕在一起变成了这样。透过这个天才般的手法， Lily Boulanger 非常生动地描绘出了两个人像是回纹针一样缠绕在一起的激情模样。我们来听听看。但是更美妙的还在后头，在气氛冷静下来之后， Lily 让男高音与女高音的歌声发生了黄金交叉，原本是女上男下，但是在最关键的那个瞬间，她突然变成了是男上女下，创造出了极端美丽的意境。哇，男高音登上了最高峰，女高音则沉到了谷底，这两个声部再度展现出了那种纠结又缠绕的激情。你这辈子有听过这么精彩的音乐吗？我是没有啦。更美妙的是，接下来我们听到浮士德的歌词这么说。是啊，处在如此幸福之中的人，谁不会想要将一切化为无限，化为永恒呢？
这音乐实在是太过美好，让人很难相信它是真的曾经存在于这个世界上。但是更惊人的是，你知道 Lily Boulanger 写出这首作品的时候是几岁吗？19岁，他只有19岁。即便是纵观整个人类的历史，也很难找到任何其他作曲家能够在这个年纪就写出这样子的绝顶之作。因此虽然是个重男轻女的时代，但是最后比赛的结果，36位评审里面却有31位都把票投给了他。莉莉不弄爵获得了压倒性的胜利，成为了史上第一位获得罗马大奖的女性音乐家。我觉得这个奖项所代表的意义不只是关于莉莉自己的成就，它更是象征了原本长期在音乐圈中受到忽视的女性，终于也有机会可以崭露头角。就像是沉睡了数千年的海伦，终于从黑暗之中苏醒，重新沐浴在和煦的阳光之中，陶醉在属于自己的爱情喜悦，只希望这美好的时刻能够化为永恒。但是很不幸的是，这永恒就像是粉红泡泡一样，随时都可能会破灭。他们很快就会发现，这些爱情的喜悦只不过是短暂又虚假的幻影。海伦的复活违背了天意，也违反了自然，因此古希腊的军队们也一起穿越到了现代，要将海伦带回死亡的世界，让万物回归自然。因此这就迎来了浮士德与海伦最后的悲剧结局。我们除了将会听到浮士德面对这些希腊军队的哀嚎，更会听到海伦痛苦地反抗着死亡的召唤。这个悲剧结局最让我感到震撼的是，它反映了 Lily Boulanger 自己的人生结局。在获得了罗马大奖之后， Lily 却在不到5年的时间就因为生病而死去，享年24岁。一个本来要宏图大展的天才就这样子从历史的舞台上骤逝，以至于后世的人们很快的就遗忘了他，这是何等的悲剧啊。因此每次浮士德与海伦最后的结局，当我听到海伦不断的呐喊着不要不要让我被带回去，我好不容易从黑暗中苏醒，难道你不爱我了吗？我心里都会暗自想，这难道不就是 Lily Boulanger 自己在人生的最后对这个世界的呐喊吗？在认识了 Lily Boulanger 的人生与作品之后，我因为太受震撼，于是紧接着也去研究了她的姐姐 Nadia Boulanger。 结果不研究还好，一研究就发现，天哪，又是个令人心痛的故事。不过至于细节是怎么样，就让我吊吊你的胃口吧。总之这两姐妹间的感情与人生简直就可以写成一个精彩绝伦的故事。于是我心中就浮现出了一个神奇的想法，我想要把他们的人生故事结合他们的音乐，写成一个新形态又带有剧场元素的现场音乐会剧本。而这个想法最后就演变成了我们音乐家的舞蹈人生工作室今年即将推出的年度制作《春花的葬礼》。在这场演出中，我们将会为大家讲述历史上4位女性音乐家精彩的人生故事，看看她们为什么会从历史的舞台上淡出。我相信即便是现代人也可以从她们的故事中看到许多我们自己的身影。而且在这次的演出中，你不只会看到我跟其他几位音乐家一起演奏他们的音乐，你也会看到他们的人生故事被用戏剧的方式在台上被演绎出来。那我们就来看看这次参与演出的音乐家们怎么说吧。这次感觉好像收到一个惊喜包，原来我也要演戏。The main acting part is thankfully done by real actors, not us. But we do have a little bit acting, and we will do our best. 其实我觉得排练的过程相当有趣，因为戏剧的演员他们真的还蛮搞笑的。有时候我排练的时候，我自己在旁边都快笑死了。超级好笑，真的。There are parts that I think I was just laughing so much that I told you, I'm like tearing up in my eyes. It's not all doom and gloom. Yeah, 他许巍的幽默跟那个演员们的幽默感，然后加上就是大家这种临场反应，其实我现在又想到某一个段落，然后我就自己这样笑出来。我自己觉得这出戏就有点像人生，一定是会有开心的时刻，也一定会有沉重的时刻。我觉得这部剧对我来说有很多
层面的深度。悲情里面又夹杂了很多有趣跟喜感的地方，然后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命运跟选择。It is very touching. These female composers that may not always have the spotlight, but they've sacrificed a lot and went through a lot. The actors who play them portray the day-to-day struggles, triumphs they were going through, how important their roles were. 海牛非常厉害的地方就是把他们的音乐然后搭配整个戏剧的铺陈这样子一起放在一起，然后我觉得其实在排练的时候就会让我觉得有一种入戏的感觉，可以居然把音乐跟剧情然后这个铺陈的这么好。演员们跟导演他们所要跟剧场舞间然后就是助理就是所有的人要促成这一个制作需要花费的投入的时间跟精神，真的是大家很呕心沥血的制作，真的希望大家没有接触过这种沉浸式音乐会可以真的买票走进剧院欣赏我们的心血。我们在台北、台中、高雄都有演出，那目前台北的票已经卖完了，台中还剩下一些，至于高雄呢 ，Oh my god， 怎么还剩这么多啊？所以如果你还没买票的话，我非常推荐你来看高雄场哦。而且来高雄的话，还有另外一个好处，那就是在我们演出的那个周末，魏武英自己也正在演出他们今年的旗舰制作普契尼的歌剧《马农雷思考》，所以不如两边的票都一起买起来，把这两个超级好看的演出都一网打尽吧。感谢你看完了这部影片，我们就在演出现场见喽。拜拜。